今天我们吃酱多多。哇，吃起来就是很有饱感。这个好好吃哦。吃到爱吃的就会幸福感爆棚。这个真的好好吃，但太大一盒了，我怕一口气把它吃完就饱了。还有一半留明天当早餐。乳酪小卷，这个奶酱实在是太多了。这个是新品芋泥小卷。哇，天哪，被它惊艳到了！芋泥脑袋可以直接冲了。这口味直接封神了，太好吃了。蘸点酸奶更好吃。这个是芋泥紫米三明治，这两块好像是一模一样的。再给你一块吧。好，谢谢。好厚实。还可以啊，不会很干啊。酸奶吸溜一下很润，扎实的三明治配酸奶很搭。我吃这个大的。用那个小的留给我。好。谢谢。拿了就跑，谁抢你的吃啊？
哇，这好好吃啊！每一口咬下去都是酱。这个蘸酸奶也是很搭。哇，那个肉松和香葱都是咸咸香香的，口感就是不会太甜，咸甜咸甜的。今天的快乐是肉松酱多多给的。那我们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吧。